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这里是流水苍穹。本期视频以蒙古为主要观看视角，对阵马里，最后会放上图解进行总结。本局比赛的地图为 Moving Out 向外搬迁的地图。很早之前我做过一期这张地图的视频。这张地图双方玩家生成在中间的小岛上，玩家基地之间是被树林拦腰截断。岛上除了有木材和初始煤羊之外，其余的什么也没有。小岛的东南西北4个方位都各自有4片鱼群，虽然在深海区，但其中只有1个深海鱼，其余的3个都是沿岸鱼群。开局基地没有黄金，意味着双方玩家需要运输船送人到地图边缘的陆地上。蓝方蒙古开局是将主城安置在小岛的北端，5村民伐木也是直接造上码头。红方马里也是大量村民伐木，没有金矿，因此房屋只能够随便找个位置造上。岛上没有中立的绵羊，都在陆地上，因此没有探索价值。双方的绵羊总数目前就都是初始的那5头。码头的节点是优先标记到唯一的深海鱼那里，捕鱼效率是最高的，而且还能再生。双方的可汗和侦察兵就无所事事，只能够在岛上暂无目的的闲逛。不过红方侦察兵似乎是被可汗勾引了过来，蓝方现状是立即让村民驻扎进主城中，将其收落马下。这个拐角处是被树林挡住，因此红方发现后也没法及时回避。随即红方也是造上了码头，铲除渔船，也是让一头绵羊移动到码头底下，让这名建筑工顺势去采集食物。这张地图可汗只要放飞鹰隼就能够窥探到红方基地。铲除2艘渔船之后，蓝方下一艘船只就是运输船，可汗和2名村民都全部登船搬迁到陆地上。红方也同样如此，也准备铲除运输船，是让3村民在码头底下采集食物，等运输船出来后直接上船。蓝方已经登陆，可汗直接拉响引输的信号键，是先造上敖包获取食料收益。可汗也终于是有地图探索了，至少不会太无聊。运输船完成任务后，也是将海洋给探索一圈。红方侦察兵开局就倒下了，因此登船的就是3名村民，但没法像蓝方那样探索地图。家里的房屋还是要造上，解决一下人口的问题。蓝方是村民伐木，接着铲除渔船，主城的节点是标记到绵羊上，补充食物工人，加上陆地上2村民采集黄金，积累资源准备升级时代。红方是建了上露天矿区，然后在矿区4周铺设房屋采矿场。现在陆地上的绵羊实际上就是蓝方独享。随即又看到运输船上多了2人，那么蓝方是要继续送村民上陆地。可汗随即发现红方的矿工，优先选择骚扰。红方是立即建了上收费哨站，毕竟陆地上是没地方跑的，如果不到哨站，意味着村民会被可汗一根箭一根箭的磨死。同时也是让5村民登上运输船，这是前往蓝方基地的方向。马里的运输船每驻扎1名单位就都会丢出标枪，那么红方让5村民登船是过来骚扰蓝方渔船捕鱼。蓝方立即让所有渔船跑回码头里边，虽然受击的渔船躲进去了，但是标枪也一起跟进了码头，因此还是被击沉，淹没在了家门口。虽然红方缺少5村民工作，不过也是用这5村民换取了蓝方3艘渔船的工作时间。蓝方是在北边造上了新的一座码头，逃难的渔船也都来到这里捕鱼了。红方也同样如此，也是来到南边造上码头，也是来吃这里的一个深海鱼。蓝方是率先获取所需的资源，让陆地上的4村民建了上陆石，此前也在金矿点位造了哨站。此时可汗已经绕了一圈，几乎是拿到了地图上所有的绵羊，不过没法用运输船送回岛上。同时也在红方树林背后造了哨站，只有可以威胁到红方的伐木区域。红方的5村民就是不工作了，就是强行的5换3，就是把蓝方的3艘渔船死死的按在码头里出不去。蓝方码头被控住，因此让村民绕开红方的运输船，从其他的位置登上自家的运输船，这时又送了4村民前往陆地。同时红方也满足所需的资源，也是在树林点位造上撒哈拉贸易网络。此时红方陆地上的村民也不采集黄金了，转而去采集石料，这是要研究上射箭槽吗？随即红方的运输船是将5村民送到蓝方这边的陆地上，然后建到哨站塔报。不过蓝方也是在敖包附近造上了马厩，出动早期骑手。地标造完后，士兵和村民一起去阻止红方造了哨站。红方选择放弃，哨站难度取消了，不过蓝方也获得了劫掠资源。红方是让5村民重新回到船上，随时避开危险。
蓝方升级为10-2，也是点下2本的棋手。接下来是要和可汗一起骚扰红方。红方也是升级为10-2，由于走的是撒哈拉贸易网络，因此哨战中是将射箭槽替换成了标枪，是不需要花费石料的，只要75的黄金。那么红方此前采集石料，应该就是为了在码头中点下海军射箭槽。红方升本虽满，战船还没有出来，但是依靠运输船拖延蓝方战船的进攻。由于开局主城附近只有出食的5头羊，因此没羊吃了，陆地上的羊也送不过来，因此就是造上了牧场。红方是在哨战中点下标枪炮台，同时也造上一座马厩，出动苏法骑手，是让运输船顶在前线协助伤害。不过看着就很惊险，一旦被击沉，就是5村民没了。红方是让运输船靠近岸边，然后村民出来，边打边修，又是满血了。蓝方的爆炸船也恰好出门，不过运输船并不会受到额外的伤害，因此没被炸沉，虽然也挺离谱的。蓝方的战船也都是残血的状态，待在码头附近维修，并且是研究上海军射箭槽。陆地上的绵羊是堆满了，不过陆地上的村民主要工作是去采集黄金。随即蓝方在岛上造上一座靶场，因为造的是路石，解锁了海的猎人，是有鹰隼技能获取视野的，因此配合上哨战，准备骚扰红方的伐木区域。陆地上双方的骑兵在互相对抗，蓝方此时也开始铲除契约骑兵。在海上，红方运输船里的村民还在，那么也就注意到左下角统计概览中，红方的有效攻势只有 87%， 估计就是这5村民少的。随即也是在蓝方的伐木区域背后造上一座哨站，红方海军主动发起进攻，不过也是遭到蓝方的顽强抵抗，选择撤退。蓝方是在陆地上建了上第2座马厩，毕竟红方出的也是骑兵。然后是一座市场，这张地图没有中立贸易战，那么造上市场是为了买卖资源。然后接着在此造上第2座哨站，红方随即也在南边的码头中点下海军射箭槽，双方的骑兵再次碰面。蓝方是让残血的骑兵拉开战场，避开攻击。红方携带5村民的运输船似乎也是准备要离开了，因是要将村民卸下来。同时蓝方骑兵追击到红方的金矿，不过没能造成击杀。此时红方也是造上了一座兵营，出动唐佐兵应对蓝方的骑兵。运输船也是将5村民送到陆地上，此前在海上待的也太久了。红方意图在北边趁机造上码头，不过被蓝方发现，没能成功。蓝方随即是造上铁匠铺，研究上远程护甲科技。红方战船沿着陆地岸边进攻，应该是为了避开蓝方的码头，主要骚扰渔船的。不过蓝方这里似乎没有渔船，渔船都在北边捕鱼。在岛上，蓝方是产出了一名海的猎人，随时准备放飞鹰隼了。现在双方都是在打多线，海陆同时要兼顾。红方是让当左兵待在岸边，似乎是准备进入运输船替代之前的村民。蓝方海的猎人直接在树林上空放飞鹰隼获取视野，然后哨站里边是研究上射箭槽，之后时不时的就可以恶心下对手。现在蓝方木材是极其之多，继续在主城附近铺满了牧场。也注意到蓝方是造上了第2座市场，同时也在市场中卖掉了多余的木材获取黄金。至于为什么是造上2座市场，估计是蓝方忘了自己之前造过一座了，然后是在铁匠铺中研究上工程学。红方的运输船里已有2名驻扎单位了，应该是让当左兵登船了。红方的骑兵是来到蓝方的陆地这里，不过是绕到了树林背后，但是死路。运输船也是在骚扰蓝方的渔船，蓝方暂时还没有察觉到。等到发现时，已经被红方击沉一艘渔船，不过红方的骑兵被全部剿灭。红方的哨站看起来是有蓝方这边的视野，因此直接能够骚扰蓝方的伐木工，也是击杀不少的村民。那么蓝方也不准备在岛上伐木了，将村民运输到陆地伐木。岛上的这一排树林，双方都没法好好伐木了，树林背后也大多都是哨站。蓝方又是让海的猎人放飞鹰隼。工程学研究完毕，是又铲除不攻手，进了上工程锤。海的猎人倒地了，因此重新铲除一名。红方觉得伐木极其不安全，因此点下了纺织品科技成血量，然后是强行点了哨站的射击，也要将这个哨站造完。不过随即蓝方的这个哨站是失去了视野。红方是在陆地东南边围上栅栏，在当左边的协防下，也是造上了第2所矿区。分出了一名苏法骑手扫蓝方的陆地，不过这里是一堆的哨站。蓝方是研究上海盗行为科技，击沉战船可以获得资源25木材和25黄金。工程锤击造完毕，是前往北面推过去。
红方是在岛上造了一座马厩，研究上战略侦察兵科技，让侦察兵待在岛上南方的这一边，开启进入阵地，主要是为了获取视野，能够让自己的哨站攻击到南方。同时，红方是在另外一边分出了2艘爆炸船待命，不过很快被南方发现。南方也是积累资源，在陆地上建造护理台升级时代，也是造上了一座兵营，出动城堡兵应对红方的骑兵。工程锤也是将岛屿北边的哨站拆掉，然后继续破坏这里的码头。南方升级为时代3，第一时间就是点下海军科技、装甲船身、尼利弩炮队和燃烧弹科技。南方敖包的石料资源早已耗尽，但是附近没有石料了，因此新的一座敖包造得非常远。红方也是在岛上造上兵营和靶场，也是研究上工程学。南方又是造上祈祷帐篷，出动萨满拿圣物回家。红方的海军是主动找南方打架，不过南方的海军科技是领先的，同时让村民过来趁机拆南方的哨站，之后也是准备让步兵造上工程锤。拆完哨站之后，红方损失的村民数不多，毕竟是有纺织品的，然后就地伐木。红方顶着海军劣势，仍然是和南方打了相当持久的海战，铲除近战士兵，将南方的工程锤处理掉，开始反过来威胁南方的码头。海战应该也是要分出胜负了，红方渐渐不敌南方。海上交锋的同时，在岛上，红方也是产出自强兵应对南方的步弓手，战局也是非常复杂。南方是立即造上2座兵营，只出了武士，牧场产出绵羊的速度跟不上消耗的速度，因此家里的食物是断了。陆地上，南方是将7月骑兵升级至3本，拆毁木栅栏进军。随即红方造上工程锤，一路平推过去，然后是接着造上2座哨站，控制岛屿的北边。同时南方将栅栏破坏，红方这里也来不及将哨站造完。即红方当左兵数量少，因此直接让7月骑兵发起强攻。另外一边，红方也分出了当左兵来到南方陆地这边。南方见状，是立即在还没研究炮台的哨站中研究上尼利弩炮。看起来现在是红方在岛上的优势比较大，已经是堆满了哨站，然后是研究的标枪炮台。南方北边的码头已经被红方破坏，只能够在其他的位置重新造上新的码头。家里的绵羊产出速度不够，因此让闲置的村民登上运输船前往陆地，同时也分派另一队村民想破坏工程锤，不过也是被红方士兵劝退。陆地上红方积累了更多的当左兵，也是将南方的骑兵处理掉，不过矿区已经被毁，得要重新造上，也是造上了市场上的经济，随即在陆地上建造上弗拉尼大围栏，攀上时代3。南方在岛上已经被红方逼到了角落里，也是造上2座哨站抵抗一下，随后研究上炮台。同时一艘爆炸船侵入南方的领域，直接在渔船群中引爆，而且渔船全部都是残血的，非常极限。南方在岛上是产出武士，也是让武士造上工程锤准备反打。红方也是让村民登上运输船前往陆地了。此前食物不足，是到了磨坊产出牛进行了补充。金矿采集完毕，南方是在新的大金矿点位造上多的哨站，护理的塔也打包到这里。红方升级为时代3，是立即建造上第3座矿区，然后也是造上栅栏进行隔断。那么红方是将陆地都给全部围上了，先射箭再画靶。弗朗尼大围栏先给造上，然后再围绕着大围栏建设养牛场。看一眼，此时红方的木材非常多，同时也是造上2座磨坊，大力产牛。南方是在岛上造了工程武器厂，甚至是进一步积累资源，建得上海国宫殿。升级为时代4，海国宫殿也是开始持续产兵，第一组是黄屋卫兵。红方又是换了伐木地点，而且双方的哨站和萨拉贸易网络还在互相的射击，没有停过。南方是立即在码头中产出宝船，对于仍处于时代3的红方来说，海军就是降维打击。那么南方现在是时代4了，因此工程武器厂里就能够直接出动手推炮。红方的陆军此时也主动发起进攻，不过海国宫殿里在源源不断的出兵，皇宫卫兵已经出门了，下一组是一窝蜂。宝船出来后，也是被视为了工程单位，对抗建筑野外商业加成，再拆毁岛屿岸边的哨站。岛上也是让工程锤冲向宝船覆盖不到的哨站，工程武器厂中出动手推炮。那么南方的海上大军就是开始平推红方的海军基地，陆军也协同出发，护理台也跟着一起过来。红方是产出的投石机，也是要破坏南方的哨站。现在南方是3路同时发起进攻，分别是岛屿、海上和陆地3个方向。
看一下蓝方这边的军事单位的图标，已经是整整叠了3行，这才是真正意义上的混合部队，甚至还是在继续扩，现在已经来到4行了。面对蓝方的3路进攻，红方更没法应对，只能够选择放弃。本局比赛的局势非常复杂，基地内除了驻林之外没有任何其他资源，因此开局即要运输船搬迁。陆地上资源丰富，这是双方玩家争夺的一个焦点。虽然岛屿和地中海资源匮乏，但是大家也都不愿意放弃。因此，陆地、岛屿和海洋就是需要玩家3线的操作，可想而知这个操作量有多大了。南方蒙古这一方时常利用海内猎人的鹰隼技能，配合哨战骚扰树林背后的伐木工，这就又多了博弈点。红方没能像蓝方这样轻松获取视野，因此只能够是让自杀兵用肉身探路。因此整局比赛就是越到后面越复杂，甚至是有些混乱，营造出哪里都在打仗的感觉。别说是本局比赛的2名玩家了，就连我作为观战者都难以全面顾及到场上的局势。最后是蓝方依靠时代优势，利用4本的宝船和手榴炮平对红方基地而拿下胜利。那么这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，感谢各位收看，这里是六月苍穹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